小朋友，哪里不舒服呀？我的眼睛看不清了。我来看一看。戴上这副眼镜，以后要少看电子产品哟。下一位，小朋友，你哪里不舒服？阿姨，我肚子疼。我来听一听。打一针吧，以后要少吃冰激凌，少喝饮料哦。下一位，你怎么了？我牙疼。张开嘴巴，让我看一看。啊，有一颗蛀牙，拔掉吧。以后要少吃糖果，早晚刷牙哦。医生，医生，别睡了，多多受伤了，多多受伤了，我马上送他去医院。消防员，消防员，别睡了，前面着火了。不好，我马上去救火。警察，警察，别睡了，我接近小偷了。我马上开着警车去抓小偷。熊啊熊啊，别睡了，光头强又在砍树了。什么？光头强又在砍树？看俺怎么收拾他。小丑先生，请给我医生的装备，开着救护车救人去咯。小丑先生，请给我警察的装备，开着警车抓小偷去咯。小丑先生，请给我消防员的装备，开着消防车救火去咯。弟弟，你是不是偷吃我蛋糕了？我没有呀，姐姐。那为什么我的蛋糕少了一半？姐姐，你看这里好多脚印，我们顺着脚印去找一找。咦，这里怎么有个洞？原来蛋糕是小老鼠偷的呀。要吃冰激凌。冰淇淋是垃圾食品，要打针。我喝可乐，打针。救命啊！我吃水果。好好，你真棒，不用打针。妈妈，放开我的孩子。我希望你被爱着，我希望你要快乐，我希望我的双手可以为你挡着风。妈妈，我的汉堡。哎呀，我的奶茶。追，快跑！妈妈，他在这里。小朋友，你怎么可以抢东西呢？阿姨，对不起，我迷路了，我好冷，好饿呀。啊，真是个可怜的孩子，快别哭了，跟阿姨回家吧。爸爸，今天晚上吃什么呀？红烧牛肉。嗯，这不是方便面吗？我说是红烧牛肉，就是红烧牛肉。我出去喝酒了。妈妈，吃饭。好，怎么是方便面呀？爸爸说这是红烧牛肉。你爸爸呢？爸爸出去喝酒了。还敢喝酒呀？完了完了， BBQ 了。大西子，大狮子，大西子，大西子，发福德，发福德，小海豚，小海豚，嗯，大灰龙，大灰龙，大鸡鸡，大蜘蛛，大鸡鸡。哇，一个奶酪棒。弟弟，你先吃一口吧。啊，弟弟，你怎么吃完了？嘿嘿嘿，哼。怎么了，宝贝？别哭，来，欣欣，这些都给你。妈妈，我也要吃。不给你，都是姐姐的，你不分享别人也不会分享的。这也太矮了，我也能跳过去。这也很矮呀，我也能跳过去。还是太矮了，我也能跳过去。还越跳越高了。这里，哇，这也能跳过去。这肯定跳不过去了，跳不过去了。哇，这还能跳过去吗？哇，妈妈妈妈，有人偷吃了我的薯片。哪里？那我们快去找一找吧。小哥哥，是不是你偷吃了我的薯片？不是我，我只喜欢吃骨头。大熊猫，是不是你偷吃了我的薯片？不是我，我只喜欢吃竹子。嘿嘿，原来是你这只臭僵尸偷吃了我的薯片，看我怎么收拾你。叫你不听话，把你的鞋子丢掉，把你的奥特曼玩具丢掉，把你的衣服丢掉，你我也不要了，丢掉。不要，不要，不要。哎呀，宝贝，你怎么啦？妈妈，妈妈，以后我不调皮了。爸爸，爸爸，我想玩滑梯。不行，不能玩。他想玩，你就让他玩呗。不行，我是他爸爸，我说不能玩就不能玩。
我还是你爸爸呢，你也不能玩手机。哎呀，妈妈怎么出去拿快递这么久了还不回来呀？爸爸，我们出去看看吧。走，我们去看看。咦，爸爸快看，这里好多怪兽的脚印。不好，小赛，你在这里等爸爸，我去把你妈妈救回来。天光明暮色，冲去寂灭的魂魄，再与我去战天地烽火。胭脂九九烽火，朱砂刺剑圣魔，这宿命又能奈之如何？风起沧海翻涌，收拾旧山河，回头看天高海阔。来了来了，妈妈帮我刷牙。好好。妈妈早饭做好了吗？做好了做好了。妈妈我的衣服脏了。哦。两位小朋友。棒棒糖哦。啊，都吃上了，妈妈给你买给你买。哎呀，仔仔，你怎么把薯片撕开了？我要吃，我要吃。好好好好好，买买买，赶紧回家。爸爸，我要玩水。玩什么玩？不行。干嘛不让他玩？给，去玩吧。妈妈妈妈，我也要玩水。给你，去吧。耶。我不老婆，我也想玩水。玩什么玩？煮饭去。叮咚，谁呀？爷爷，我是乔治。哎呦，乔治来了，爸爸妈妈姐姐怎么没来呀？哼，妈妈把我赶出来了。哎呦，大孙子啊，咋的了？快跟爷爷说说。哼，我把姐姐作业撕了，把妈妈的口红弄折了，我还把爸爸的眼镜也弄坏了。然后妈妈说不要你了，你出去吧。然后我没有地方待了，我只能上爷爷家来。哎呀，你这么能惹事儿啊。哎呀，对了，我锅里还炖着菜呢啊，我得先进屋了。哎，爷爷开门呢。爷爷，你咋还把门锁上了？爷爷也不能收留我，以后我再也不惹事儿了，还是回家跟妈妈求求情，别撵我走了。老爷爷，前面有一个大坑，我带你走旁边过去吧。谢谢你，小朋友。老爷爷再见。再见，小朋友。我先用石头把坑填上，我再去找一点土拿过来。这样就不会有人掉下去了。快来看呀，甜甜居然在捡垃圾。咦，又脏又臭，快走，我们以后不跟他玩了。哎，叔叔，这是今天的废品。今天捡了这么多呀，给你钱。阿姨，我要猫粮和火腿肠。好孩子，又去喂流浪猫呀。对呀，小猫咪们快来吃饭了。把弟弟叫过来。好的。把弟弟弄哭了。你看你儿子干的坏事。仔仔呀，不能玩剪刀。姐姐姐姐，下次妈妈给你买一条新的。好的，谢谢妈妈。